亡命客栈惊魂夜。李梅、吴晴、张超，你们三个这两天准备一下，后天跟我去山上考察。好的，丁总。李梅三人回应道。丁奥，男，30岁，是某一家旅游行业子公司的总经理，公司总部在美国，是一家全球500强的外企。无情，女，26岁，丁奥的秘书兼助理。李梅，女，28岁，办公室主任。张超，男，33岁，公司副总经理。后天，李梅、无情还有张超都背着背包里面准备好的指南针、衣服、手电筒等一些上山的必备品，然后在公司等待着丁奥。当然，丁奥也同样背了个背包。丁奥对李梅他们三个人说：你们都准备好了吗？都准备好了，丁总。李梅三人回应，然后由公司副总经理张超开着商务车上了雾泉山。雾泉山顾名思义，山上常年都是白茫茫的大雾，白天有太阳还好，到了晚上大雾就越来越多，几乎都快看不见了。丁奥一行人上山考察，主要是为了一个重要的旅游项目，为了慎重就亲自带上人上山考察。总公司想要在雾泉山上建立旅游景点，虽然山上大雾蒙蒙，但是却不失优美的风景，犹如仙境般的美。就凭这个优点，就能吸引很多的游客。只是由于车没有办法上山，车只能在山脚下停着，要走一段很长的路。所以雾泉山虽然是闻名于世，但游客却是望尘莫及。这也是丁奥为了这个项目想建一条能通往山上的道路。到了山脚下已经下午了，由于车没有办法上山，丁奥他们都走路上去。山上有一家老客栈，所以也没什么担心。就这样走着走着，天色慢慢的快暗了下来，雾也慢慢的大了。为了安全，大家都加快了脚步。到了晚上6点，终于到了老客栈。由于冬天，天色已经暗了下来，黑压压的雾在夜里显得阴森诡异。这个客栈比较古朴，墙面有些发黑，估计是有些年头了。大家在楼上选好各自的房间，吃过晚饭，客栈里面上不了网，手机也没有信号，大家都觉得无聊，就各自回到房间休息了。到了晚上11点，客栈原本就是一个老人家在管理，因为一般都没有什么生意，所以早早的也休息了。忽然，无情的房间传来一声很惊悚的尖叫声，大家赶紧到了无情的房间看看发生了什么事。等大家都到了无情的房间后，无情人不见了，只有床上一滩红红的血迹。丁奥他们都找不到无情，就找了老人家询问为什么在客栈会发生这样的事情。老头叹气地说：你们来的不是时候啊，没想到过了这么多年，他还是怨气未消。你们赶紧离开这里吧。但是丁奥他们找不到无情，都不愿意离开，也不相信什么鬼神之类的。再说了，晚上大雾下山很危险的，由于在山上没有手机信号，只能待在客栈里继续寻找无情。后来大家实在是找累了，想等到明天一早再继续寻找，所以都回到了各自的房间里。到了晚上12点，又从李梅的房间传来了刺耳的尖叫声。等大家过去的时候，李梅死在了床上，面目惊恐，好像看到了什么难以置信的事物。实在没办法，丁奥和张超只能坐在客栈的大厅里，
发生的这些事儿谁都睡不着了，只好等到天亮后再下山报警处理。丁奥在想，为什么会发生这样的事情呢？无情去哪儿了？是生是死？李梅死前好像看到了什么？等等一系列疑问都在丁奥的脑子里经过。丁奥在怀疑张超和老头，但是想不明白老人家有什么理由杀人。素不相识，也没有什么过节。而张超虽然在公司上大家都难免有点摩擦，但应该也不至于害人性命。由于没有什么证据，也不好肯定，他想去查下线索，就找借口说去上厕所。当丁奥来到李梅的房间，一直找不到线索，然后又到了无情的房间，忽然听到无情房顶的木板发出了嘎吱嘎吱的木板的声音。为了找出原因，他拿手电筒上去看，不看不知道，一看就看到了无情的人躲在上面。顿时丁奥明白了，当愤怒的丁奥下了无情房间的屋顶后，发现张超在他后面说：嘿呦，你都发现了呀？哼，这么早被你发现了，真是不好玩啊。这时丁奥猛地一转身，一把水果刀直接插进了丁奥的胸口，血流如注。当丁奥倒下的时候，脑子在想，原来都是你们策划好的呀，真是可恶啊。张超看到丁奥倒地后，看了下他没有了气息，就疯狂地大笑。老子进公司比你早3年，资历比你深，工作能力也不比你差，为什么总公司不任命我为总经理？就是因为你会拍马屁，深得老总的喜欢，你处处压我喘不过气，这次这么大的项目让你来做，哼，老子不甘心呐，你该死。这时候无情从房间的屋顶上下来，眉开眼笑地抱着张超说：亲爱的，我们终于拿到这个项目了，以后我们可以正大光明地在一起了，你就是总经理，我就是副总经理了，哈。就在此时，无情猛地肚子一痛，顿时张超在无情耳边说：你也得死，因为你知道的太多了，好好去吧，明年的今天我会为你多烧些纸钱的。无情死了，但倒下前他笑了，因为他看到了丁奥拿着水果刀出现在张超的身后。他明白张超很快就会来陪他了。这时候客栈传来了一声悲惨的叫声，张超心脏背后插了一把水果刀，刺穿了胸前。当张超慢慢转过身，看到丁奥在他背后阴森诡异的笑。原来丁奥上山之前已经知道了无情和张超密谋杀害他，上山前就做了准备工作，身上穿了用不法渠道买来的防弹衣，至少不会致命，然后中刀后就装死。事后丁奥制造了三人自相残杀的假象，并想一不做二不休地杀了那个老人，但是怎么都找不到老人。无可奈何的丁奥只能一个人从山上一条不为人知的近路回到了车上，因为来之前他就为这次的考察做了充分的准备。车缓缓地开走了，客栈里老人站在窗口，对着山下消失在大雾里的商务车诡异的一笑。天亮了，警察接到警情，在雾泉山下处理命案。警方发现山脚下有辆商务车掉下了山崖，山上的客栈除了3具冰冷的尸体，空无一人。